这里是大叔小宝自驾游频道，我是大叔，我是小宝。我们现在在乌溪已经4天了，为什么在这儿待的时间比较长呢？因为这里有我的一个好朋友，他是我上大学时我上铺的兄弟。在这以后，我感觉到就跟回家一样，特别的自在。我们特别喜欢这里的慢生活，然后这里空气和温度都刚刚好，在这个季节，我觉得无锡简直就是像天堂一样。第二个原因呢，就是我的车现在还需要整备一下，就是之前不是换了皮带了吗？现在的皮带又开始发出了异响。我问了一下，可能是正减轮的事儿。然后我从网上现在往这边发件儿，应该是明天就到了吧？明天然后去修理厂换一下就好了。车到现在都很稳定，发动机和变速箱，我现在觉得的状态都很好。对于下面的行程，我觉得这辆老奥德赛它是可以胜任的。这两天有很多小伙伴在给我留言说，你都到了这些专门吃川菜的地方，为什么不发些美食视频出来呢？今天我们就要谈一下重庆无锡的美食。我们吃了无锡当地的烤鱼、火锅、水煮肉片、麻婆豆腐、小炒鸡杂，还有宜宾燃面。对，今天我吃的这个燃面也挺有意思的。这里的物价不高，如果你们自驾到一个地方，准备一个慢生活的状态，待一段时间的话，这个地方很合适。这里的炒菜很多价格还在10几、20几块钱。对于在包头的我们来说，我们已经在菜单上看不到除了拍黄瓜以外10几块钱的菜了。来了这以后，随便进哪家馆子都感觉很棒，它都有自己的特色。有的时候你是觉得这个味道可能不是太好，就像我们第一天去的一家饭店，菜炒的和我预期的根本不一样，但是也不难吃，而且他家的泡菜特别好吃，这个好神奇，他每家的泡菜的味道都不一样。就像昨天我们吃，就像我们昨天去吃的那家烤鱼，和我之前理解的那种烤鱼根本都不一样。他们家的烤鱼是活鱼，现杀完之后放在了一个铁架子上面夹着，然后在炭火上面这么烤，烤完之后那鱼是金黄色的，然后再放在那个咱们经常吃烤鱼的那个盘子里，再放料，然后小火慢炖。你就想象一下，这种做法，什么东西放出去都会超级好吃，更别说是那个肉质特别细嫩的一条草鱼啊！一说这些东西的时候，老流口水。哎，对了，这是我今天刚买的那个锅巴土豆，我已经盯它好几天了。每次见它的时候，都是我刚吃饱饭。我来这儿吃饭，每次都是顶着肚子出来。平时吃的都是7、8分饱，来这儿以后吃的是12分饱，这感觉特别好。你在这里吃饭，你可以感觉到你的味蕾都在跳舞的感觉，特别开心。这个锅巴洋芋在这面一份卖5块钱，这个甘蔗老长一根了，5块钱，这个价格在包头是不可以想象的。再说说本地的火锅，我在内蒙的时候经常吃火锅，但是来了以后，我吃的本地火锅和内蒙的味道是不一样的。我不知道是气候问题还是食材问题，在这里吃的火锅味道更厚重一些，而且这里有的食材是内蒙那边吃不到的，比如鸭血。我如果说鸭血，你觉得这个东西可能到处都是嘛？但是这里的鸭血是新鲜的鸭血，一小碗儿，鲜红的，放到锅里煮了一会儿，吃到嘴里的时候是入口即化的感觉，特别棒。但是，我们在内蒙吃的鸭血就是小方盒，我在内蒙吃的坛鸭血，专门卖鸭血的店，好像吃的也是这么个东西。不是，它那个应该也是合成的。对，我是说是也是那种盒盒的那种，可能是这种鸭血，它如果长时间保存的话，就必须做成那个状态吧。是那边没有这种条件，没有新鲜的。对，应该是。所以你如果来重庆吃火锅的话，必点鸭血，和你平常了解的那个鸭血是完全两种东西。烫熟之后放在嘴里，入口即化的感觉，超级爽。再说一个，提醒一下哈，如果你来这边吃火锅，有人点了这个叫魔芋冻豆腐这个玩意儿，你可以选择不吃，虽然它味道还可以，但是容易烫伤舌头。我现在嘴里已经好几处伤了，感觉舌头上哈，就是拿那种沸水嘛，直接呲在你的舌头上，很疼，当时就很疼。对了，如果你在这里的饭店看到有卖冰粉的话，记得去点一碗，很便宜，5块钱，比旅游区的好吃的太多了。随便找一家饭店，只要它上面写着冰粉，你去点一碗，就是那种甜度刚刚好，然后里面有各种的那种搭配。那种配料里面有什么山楂片和葡萄干，还有什么？
红糖水。哦，还有红糖水，这个东西我觉着还是蛮棒的。重庆这个地方不就说嘛，来了以后就不想走的地方。反正我这2天在这待的已经感觉好安逸。虽然说来了这以后，就是我晒黑是因为路上哈，这里的人都好白好白，就骑着摩托车在外面奔生活的那些师傅们，他们都好白。就是这个地方的紫外线的强度应该要比其他地方要低得多，每个人都好白，这个好羡慕。而且来了这边以后，我们脸上都没起过痘，不上火，每天吃的那么辣。就像小宝，他一直是一个特别爱起痘的人。你看他现在都吃油了会长痘。对，他现在脸上都就是有很多痘印儿。在内蒙的时候，那爆痘是很正常的事情，但是来了这以后，就每天吃的这么辣，而且已经很油了，其实吃的都没有起痘。所以，如果你想自驾出来玩的话，可以选择无锡，这里真的好美。明天可能我们要去山上去看一看。我一直很好奇大山的就是那一边，或者大山的山顶上不是有住人吗？他们说山顶上是平的，我就特别好奇到底是什么样的。今天美食就说到这儿。如果你想吃到好吃的川菜，那就一定要来本地吃。你在所有地方吃到的，即使厨子正宗，食材也不怎么正宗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的话，喜欢我和小宝的话，那就给我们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谢谢。